大家好，这节课呢，我们其实来聊一聊，教大家一些方法，就是让自己变得强大的心理学秘密武器的第一小节。啊，这一节呢，其实我们给大家讲的是什么呢？运用催眠暗示的方法来提升我们职场的自信力。那提到这种催眠暗示的这个暗示法啊，我们有时候可能会了解一下什么是自我暗示法。啊，其实啊，我们在说啊，这个纷繁复杂的大千世界啊，每时每刻其实就发生的是各种各样的事情。但其实呢，总结下来无非是两件事，一类是啥？心想事成，另外一类是啥？事与愿违，对吧？恐怕我们这么说大家也没有太多意义。无论你身上发生的是多么这个好梦成真的呀，还是会遭遇了这个祸不单行啊，这郁闷啊等等，其实我们都知道它无非就是两方面。有时候我们会说呀，那这种两方面有时候可能会被影响到的什么方面可以起到呢？就是暗示力的杰作啊。我们先简单了解一下吧，什么是暗示力啊？可以通过以下的实例来了解一下。比如说啊，曾经有一个这样子的真实的事情，就是两个同事被医生诊断为癌症的病人啊，他们在前期啊都是经历了各种治疗啊，试遍了各种药物，但是都没有多少疗效啊。其中一个人呢，每天会告诉自己三次，说啊，我一定会恢复过来的，到时候我就可以继续完成我未完成的旅行计划，我下一个旅游目的地啊，比如说西藏啊、欧洲啊等等啊。另一个病友呢，则是郁郁寡欢啊，似乎呢从被确诊为癌症那一刻起，就已经提前给自己判了死刑。结果到最后啊，真的呀，就是与他们二人所预料的那样。前一位这个病患呢，多年以后居然康复了，而后一位这个病患呢，没过多久，不到半年就去世了。其实这个原因，有时候我们用科学依据，有时候会说为什么呢？对吧？前面大家都花了那么多精力去求医问药，没有结果啊。其实很多的时候，我们知道的这个就是暗示力的作用。啊，曾经啊，我们在心理学上曾经说过，心理暗示啊，其实不是什么高深莫测的事物啊，它只不过是指我们人们受到外界或他人的愿望、信念、情绪、判断、态度的影响而产生的一个什么心理反应，可以说啊，是人们最常见的心理现象。其实我们每个人呢，都会受到心理暗示，它是一种与生俱来的这种能量。就像我们经常会说了，我说现在你不要听第三节课。哎，大家可能会去想第三节课是什么，哎，我要不要去看看，会有这种感觉吧。这种是什么？就是心理暗示啊，就是正如吸引力法则中其实描述的那种啊。有的时候我们什么呢，具有金钱意识的人呢经常被金钱吸引，具有贫穷意识的人呢总是引来贫穷，就是通过你的思想、语言和行为啊，他们将你啊是引到你意识的那个方向的，对吧？所以无论你是富有或者是贫穷，它有时候恰巧都如你想象的那样而发生了啊。所以我们生活中受暗示的例子呢就特别多啊。有时候我们也经常会发现，有的时候就是那种比较自信的女生啊，哎，总是会在心里暗示自己我越来越美丽。像我们以前经常会说，我们对着镜子学会微笑啊，学会认可自己啊。当这种过程中，你会发现自己不小心慢慢的开始越来越好，然后父母教养孩子呢，从小会给孩子啊很多的鼓励，会说哎，我们家孩子对吧，这方面很努力、很坚强、很支持等等。你会发现孩子不小心就在你这种暗示中具备了你表扬他的那些品质啊。如果你经常孩子一犯错，你就会说你这个笨蛋啊，你这个蠢家伙怎么怎么样。有时候我们经常会发现，总这么骂孩子，可能孩子真的成长以后就变成了你嘴里的那个笨蛋、蠢家伙了。所以有时候我们会发现啊，积极的暗示它是会促使人们追求成功而远离这种痛苦的啊。所以说啊，我们有时候提高这种动力，对吧？提高这种挫折耐受力，保持积极向上的精神的时候，有时候是需要这种积极的暗示力的。所以有时候我们也经常会说，心想事成的发生机制是什么？就是这种积极的暗示力啊。那这样子我们知道了之后啊，我们首先是重复啊，其实才是自我暗示的基本旋律。因为大家说了，那暗示老师怎么暗示啊？重复，记住了。就比如说同样的道理，一句话重复100遍，它有可能就变成真理哦。
一句真理重复100遍就能根深蒂固地植入人的思想啊。还有一个事实是，持续不断的语言重复啊，会使人产生精神疲劳啊。这时候意识呢，有时候也会褪去保护力，而潜意识就会占据上风啊，容易接受和顺服某件事。比如我们以前会说什么啊，什么今年过节不收礼，对吧？收礼就送啊某某某，就大家知道，就是这个事儿呢。其实你说它有什么特别强烈的广告东西吗？没有。但它最大的强悍力量是什么？重复，对吧？其实就是说白了，拿破仑曾经有句名言，极为重要的修持方法就只有一个，那就是重复啊。另外呢，这种自我暗示一定要给予一个清晰的指令，就像我们其实我也是一个催眠师啊，大家有前面有介绍知道的啊，就是正常在我们以前学催眠的时候，我们非常明确的是，在你催眠的时候，你给予的指令一定要清晰简洁明了，对吧？比如说你正在思考自己渴望得到的东西时，而你事实上你思考的呢是它的对立面。比如你说，我要身体健康不要生病，我要生活富足不要囊中羞涩啊，我要找到有情人结婚不要变成光棍，而现实情况却是你生病了，没钱了，打光棍了。这是因为你心中所想的与你获得的呢没有心灵感应匹配，对吧？你其实先要关注的是啊，我现在想到的事物，而不是把注意力放在它的对立面上。你可能现在，你比如说你生病了，你可能会想的就是啊，我现在生病每天在越来越好，而不会去想说啊，我要身体健康。它可能有一个对立面，感觉不明确，对吧？就相当于你这个指令不明确。所以说自我暗示还要注意的就是清晰的指令。同时呢，我们还要注意的是第三点，要选择积极的思想啊，因为潜意识啊其实是开不起玩笑的，它潜意识啊不太会去分辨你的指令对错的，但却最懂得那些带有强烈情绪的语言啊。所以想成功的要给予正面积极暗示的话，这种暗示指令啊一定不要带有否定词。比如你说啊，我不会担心啊我的身体不健康，你发现这种时候你的潜意识就会觉得什么不健康，对吧？你可能关注点不是前面了，而是关注在后面的那个点，那你的潜意识可能会觉得，哎，我有点开始焦虑了。所以我们选择这种暗示的时候，也会要给自己一些积极的思想。同时第四点，要有清晰的目标啊。想要暗示效应增强，我们要搞清楚的是你到底想要什么啊。选择要实现的目标，是要把这个注意力啊集中在这些目标上，而不是希望实现的目标上啊。目标呢越清晰和肯定，你的潜意识能量就能迅速的迸发，帮助你实现目标，对吧？我可能会说，我每天在这个练习，我会说啊，我会明确的可以跟别人自然的表达，啊，非常明确，目标清晰，我要自然的表达，或者说是好，我今天要跟啊这个多少个人，我说多少句话，非常明确。就当你的目标明确了，你要实现在那个上面的时候，你就不会觉得，哎，我还要去考虑我到底想的是什么。所以在这种过程中，我们可能教给大家一些小的方法啊，让自己能增强这种自我暗示。首先我们第一点可以什么，我们经常可以做到给自己一个微笑啊。有时候我们经常会说啊，下面这些表情啊你常有的是有哪些呢？比如说大笑啊、微笑、平静、不高兴、悲伤。那我们好好想一想，你经常见到的是自己的哪种表情，或者你自己希望自己经常是什么样的表情？怎么样给自己更多的积极心理暗示呢？待着没事的时候，我们可以这样尝试微笑。你的微笑啊，要知道，首先是给自己的。当你绽放这个笑脸的时候，实际上已经给自己一个暗示，我很快乐。啊，微笑呢，它会驱逐你的一些焦虑啊和烦闷啊，带来一些愉悦和轻松。所以啊，有的时候经常自己笑一笑，经常说这句话，爱笑的女孩运气总是不会太差。对，就是这样，给自己个微笑啊。第二个呢，我们可以设计一些鼓励自己的常用语啊。很多人都有自己的习惯用语啊，他们有的时候高频率出现，比如有人喜欢说烦死人，啊，有人喜欢说没问题，有人喜欢说真有意思，对吧？大家可以发现这几种常用语中，感受这三种不同的性格，是不是啊？我们会发现啊，课堂上讨论的时候，很多学员都认为，对吧？这三种心态应该是什么？比如说前面有点消极，对吧？后面呢稍微是有一点点啊积极，但最后一种是什么？扩大宽容。
对吧？反之呢，你习惯用语也能塑造人的性格。所以啊，有的时候我们要学会的是给自己一些这种有鼓励的习惯用语啊，比如说我很棒，没关系，我可以的。哎，就是这种习惯用语也会来造成你很多的一个这种很好的一个心理暗示。比如说还有第三种，在理想中的我啊的眼睛看生活，都喜欢在心中设计我们自己未来的形象，对不对？那我们现在想一想，哎，我理想中的自我形象是怎么样的呢？举个例子，路上有一块砖，对吧？啊，有个小爬虫啊，在看它的时候觉得是啊，这个砖啊庞然大物啊，对我来说好吓人呢，对吧？可对于我们这些成年人来说，会觉得哎，一块砖一脚踢开，小事一件。所以这就是学习和生活中的好多麻烦呢。这个时候是因为我们站在这个低处看的时候，他会觉得嗯很难。可当我们站个高度，换个角度看的时候，其实一样，就是类似的感觉。就像有时候我们现在回头去看我们小时候觉得很难的事，我们现在再一看，嗯，好像也没有那么难了。所以我们要学会的是什么？用一双智慧的眼睛，对吧？去评价今天的处境，啊，然后在这种时候找到一种超脱感，然后冲破障碍的信心，啊，还有第四点是什么？用日记肯定自己。前面有大家给大家讲过，啊，我们自由联想也给大家举了一个我这个生活中啊，我的这个来访者他实践的例子。其实有时候就是这样的，就是我们可以给自己待着没事写一些日记来肯定自己。国外其实有一些公司啊会专门设计什么叫心理调节室啊，他在里面会设计公司负责人的这个什么橡皮塑像啊，你要有不满情绪呢，你就可以在里头拳打脚踢一些东西啊，这样子呢其实是让大家把一些心中不满找一种方式，有个途径啊进行抒发啊和表达出去。那我们呢可能就没有这种途径啊，或者也是对自己工作中的一些不满意什么，但是我们可以用日记去进行一些其他方式的排解。同时在排解之后啊，我们需要给自己的是什么啊，每天呢要给自己的成功，当然前面也有讲了，我们要有更多正向的一些暗示啊，给自己一些成功做个总结，给自己肯定啊，为自己喝彩，对不对？然后有的时候我们哈，我们就是这种激情啊，有的时候要保持饱满，还能让我们信心十足，干劲十足，坚持下去。所以这种方法也是一个不错的。同时我们要还要学会的是什么？将积极情绪啊与某种行为连接起来。因为有时候会说，老师啊，我觉得这个积极情绪啊我不太会去找啊，你天天说让我给自己有点什么鼓励什么，但我找不着啊。那我们其实可以这样，比如说有人觉得哎，我一洗头的时候我就觉得那种清清凉凉啊，洗完头之后那个头发清爽啊啊，然后柔顺那种感觉特别好，哎，就变成什么，我洗头我就感觉我心情很舒畅，把洗头和心情舒畅其实是可以关联了。或有人会说哎呀，我骑上我的那个小摩托我就觉得我特舒坦。其实我们发现了吗？就是我们把一个实际上我们经历的事和自己的心情是建立了一种固定的联系，就每当有这种事情的时候我就会有好心情。这种心理暗示的方法呢，我们也可以把它放到学习或者工作中来说。比如说啊，我相信啊，我这个考试之前啊，我这个早晨起来我洗个头，哎，我就会清醒了。或者说我晨练我就可以头脑清晰，对吧？我晚上探个脚我就可以让我自己一天精力充沛，是吧？这次这样的话，就是在我们每次洗头每次晨练每次烫脚的时候都会有好心情不期而至啊。讲了这些之后呢，后面呢带大家来体验感受一下给自己心理暗示的一个小的过程啊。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会有一些引导语啊，这个呢是大家可以日后在平时每一天生活中都能进行练习的啊。大家现在呢可以简单的先听我一下，后期呢大家可以更多的自己来练习啊。首先呢大家可以选择一个比较舒服的姿势啊，躺在床上，准备睡觉前给自己10次的催眠暗示。经过了今天一天的生活，我越来越成为什么样更好的样子，这个样子
我们默念的时候，想象成自己最想成为的那个样子。比如说，我越来越成为优秀的我，我越来越成为自信的我，我越来越成为心情愉快的我，我越来越成为健康的我。我们每默念默想一次，这个石子就可以碰触一下。这样子，每默念一次碰触一次，每默念一次碰触一次，每默念一次碰触一次，这样子往返一共两次，两只手一共十次。所以当这样子碰触完之后啊，我们要坚持练习一周，每晚练一下，可能需要的时间大概就是10分钟不到，5分钟左右的样子。然后第二周我们继续练习的时候呢，还坚持这样子的一个方法，但是我们增加了一个步骤，变成了每天两次啊，可以在白天在午休的时候再增加一次。这个心理小暗示的方法就是来增加我们在职场生活中不断的成为优秀自己的一个心理暗示法啊。大家可以根据我前面在不到1分钟左右的那种暗示的指示，大家做一下，然后每天晚上尝试一下。当你坚持下去，你会发现比你想象的你会得到更多的心理暗示。同时也祝福大家通过这些心理暗示的方法的学习和练习，能排除自己生活中和自己性格上觉得自己不够好的那一面，然后迎来更好的自己和更好的生活。好，那我们下节课呢还会教大家另外一个让自己变强大的心理学秘密武器，我们下节课见。